Almera 不改不如推下海。实际上哦，这辆车已经面世了快两年，虽然讲它的销售成绩没有其他的日系同级对手那么出色，可是我发现到一个特点，就是会买这辆车的朋友呢，基本上他们都很舍得改车。所以在马路上你看到有装着这个很帅 body kit 的 Almera 呢，其实比例蛮高的。作为这个代理呢， ETCM 当然也知道他们的 Almera 其实真的还蛮帅一下的啦，所以这一次他们就推出了这个 Tome 的 body kit， 所以看起来这个外观更加的 sporty。 而这一次我们就把这两个 Tome Edition 的 Almera 接出来，让大家看一看这辆车帅不帅。除此之外呢，这一期的节目我们不只是讲 body kit 啦，我也会分享一下这辆车面世了快两年之后我个人对它的一些看法。如果你是一个正在考虑 Almera 的朋友，或者你是 Almera 的车主，那么这一期影片来看看，我们一起来讨论一下。进入重点之前，我们先来看一下这辆车的 body kit 多了什么东西。首先呢，这个 VL、VLP 还有这个 VLT 这三个车型呢，其实他们这个 body kit 的配件都不大一样。我们身边的这个是最顶级版本的 VLT， 所以它的空力套件也会比较丰富一点，包括了前面这个双色的这一个前面的这一个空力套件，然后在车侧也是有侧裙，车尾也是有空力套件。然后在车门把这边有这个 carbon fiber 的防刮材质，里面有踏板，然后后面还有一个 GT 尾翼。不过这个 GT 尾翼是要另外加钱的，整套 body kit 的价钱不包括尾翼大概是8000块钱左右。所以各位觉得值不值得呢？就这个是见仁见智啦。不过因为这个是 Tome 原装的这一个空力套件，我个人觉得如果 budget 有在的话，如果你有喜欢的话是可以考虑一下的。因为相比起国外的一些空力套件啊，例如说 Drive86 那些啊，我自己觉得这一个空力套件其实会比较符合我的审美观，因为那些是帅，可是太过夸张了，所以你加出去的话其实还蛮张扬的。我比较低调一点，所以我比较喜欢这种仔细看还会帅，但是在平常又不会太高调的空力套件。 OK， 这个就是这个空力套件的重点。接下来我们讲回这辆车。其实我个人对于这一代的 Almera 是非常的有好感的。这辆车原本应该在2020年的上半年，甚至可能是在2、3月份就要发布，但是因为 MCO 的关系呢，所以还一直推到了2020年的下半年才发布。而且在当时呢，我们也受到邀请去为这款车去做一个新车介绍。当我第一次看到这辆车的时候，我是真的有 very impressed 到，因为这辆车的外观设计是真的帅。它给我的感觉就是那种可以明明可以靠样子吃饭，可是它就要靠实力说话的样子。然后其实当时我有跟这个 ETCM， 也就是这个单冲的人聊天，其实他们对这款车也抱着非常大的希望，他们预计这款车最一个月至少可以卖2000台左右。可是实际上这款车在发布之后呢，销售成绩跟他们预期的落差会有一点点大。当时呢，我有跟他们聊天的时候就有提到，这款车销售没有到预期的其中一个原因可能是因为价格，因为大家都知道上代的这个 Almera 呢，价钱真的是非常非常的便宜，差不多是6万令吉多一点点就可以买到了。可是这一代的 Almera 起步价就要接近8万令吉，所以这个对消费者来讲可能有一点点的落差。可是我必须讲，这个必须讲老实话， Nissan 在这款车上面其实下放了非常非常多的诚意。大家可以看到这一个东西，它这一个 logo 呢采用的是亮面的材质，代表着它里面 built in 的一些 sensor。没有错，这辆车是有 AEB 跟前方撞击液晶的，而且呢，这一个配备是全车系的标准配备，也就是讲你买到最入门的 Almera 都好，你都可以拥有这个配备。这个是目前在同级车款里面没有人做到的，所以这个是我觉得它为什么有诚意的地方。而且在我们这个试驾的 VLT 顶级版本上面呢，它还有这一个车侧盲点侦测，然后车道偏移警示等等的系统。在那个年代来讲，这个 Almera 的安全配备其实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有诚意的，所以我觉得它卖贵一点是有道理在的。 Almera 第二个让我惊喜的点就是这个引擎，这具引擎是一具 1.0 公升的三缸涡轮引擎。可能你会讲，哎呦 1.0 三缸罢了，有什么好惊喜的。可是实际上这具引擎在欧洲也是刚刚发布不久，而且是 Nissan Micra 采用的引擎，
所以呢，它的这个油耗、动力跟这个排放表现都有一定程度的水准。而为什么东南亚市场会采用这个 1.0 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呢？这个是因为泰国 ECOCAR 法规。在泰国，如果你符合 ECOCAR 法规的话，这个泰国政府会给你一定程度的扣税，让你的车子价格压低。所以这次 ETCM 就直接把这个 1.0 公升的引擎引进马来西亚市场，它也是马来西亚市场的 B-segment 当中唯一一款采用涡轮增压引擎的车款。这个引擎实际表现我觉得还不错，它可以媲美一些 1.6 公升的自然进气引擎。这个引擎的实际动力表现我觉得还比原本的 1.5 公升自然进气引擎还要强，可是这个可能也成为了它销售成绩比较不那么理想的主要因素。因为这一具引擎根据原厂的 schedule 啦，你每7000公里就要进行 service， 跟现在的车子1000然后到1万这个差距有一点远，代表着你时常就要把车子送回去 service， 这个也是可能导致让人家有一点顾忌的因素之一啦。然后关于这具引擎的更多细节呢，等下在驾驶的时候我会跟大家分享一下。然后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辆车的内装空间设计。这辆车的内装空间设计可以说保留了 Nissan 的精髓，可是又有一点点的缺点，接下来为大家一一道来。打开这辆车之后，你就会发觉为什么日系车在马来西亚或者是其他东南亚市场卖的那么好。我可以跟你讲，这辆车有点我很喜欢，就是它的冷气，它的冷气甚至比我的 Proton 还冷。我平常开这辆车，风一格，温度23，我都觉得冷。所以其实日系车在东南亚之所以可以卖得这么好，就代表着他们其实在产品上市之前呢，他们有做出很多的本土化工作。例如说东南亚很热，他们就让冷气特别特别的冷。 OK， 这个是一个题外话啦，我们就讲它的整体的这个布局。其实这一个 Almera 的整体布局来讲是一个很舒适的内装布局，我个人是还蛮喜欢的。这些双色的设计，然后这个冷气出风口，还有这个触屏主机，基本上非常的一体化，非常的好用。而且讲真的，质感我觉得也还不错，尤其是这一个冷气控制旋钮，这个质感哦，我给大家听一下声音。你可以听到这个声音是多么的细腻。OK， 接下来日系车还有一个特点，就是他们的置物空间的设计也是非常的有人性化。就好像这个 Almera， 这里 Almera 有很多的自卑架，然后这边前面还有置物空间，我可以放我的锁匙，可以放我的 Smart Tag 等等。所以整辆车如果是作为一台四驱驾驶的车辆，我会觉得它基本上没有什么挑剔。大家可以注意一下我的坐姿，我的脚基本上是悬空，然后我的这个座椅的支撑性其实也没有太好，所以这个我觉得是 Almera 的问题所在之一，就是其实它的空间并没有你在外观看到的那么大。如果我们以空间尺码来讲呢，这一个 Almera 的轴距是目前三辆在马来西亚贩售的 B segment sedan 中最大的那一个，达到了2620， CD 都只有2600， Vios 更是只有2550。可是它实际的空间表现并不见得有多大，你可以看到这个座椅，我坐下去的话，我的这个我的背部基本上是没有办法完全 cover 到的。可是如果我做 CD 的话可以， Vios 我印象中好像也是能，可是这个 Almera 就不行。所以买这辆车的时候，你要顾虑到一个问题，就是你的身形是不是适合这辆车。然后你也可以看到我的身高大概是181左右，我坐在前座其实都有一定程度的压迫感啊，这个在 Vios 也是一样，有一定程度的压迫感。我往前看的话，我的视野会被这边遮到，而且重点是这个椅子我已经调到最低最低了。所以我觉得这个空间布局上面 Almera 是有一点点的问题的。原厂主打这一个座椅 的设计呢是非常非常的好坐，我不否认如果你只是市区驾驶并不是长途驾驶的话，这个椅子会给你一定程度的舒适性。可是以我的身高，如果我开这台车去做长途驾驶的话，那么这辆车的这个就会让我觉得疲劳，长途驾驶的舒适性我觉得会鼓浪 a bit 啦。大家对于三缸引擎可能就是觉得内装会不会抖是一个很重要的重点，而且我们每次在试三缸引擎车款的内装抖不抖的时候，总是会有读者留言说，哎呀你们等一个两三年后才来试啦，现在试当然不抖。实际上呢，这辆车是在2020年注册的第一批媒体试驾车，到现在已经有两年左右了，然后也行驶了13000公里，所以我就准备了这个水瓶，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内装抖不抖。 engine 的话就放不到了啦。
OK， 现在是引擎在怠速情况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其实这个 dashboard 上面会有微微的震动。OK， 接下来我就要踩油门了。OK， 我去把这个转速拉高，看一下会不会更陡。OK， 其实你可以看到，不管是在怠速还是在深踩油门的时候，这个引擎其实都没有太陡啦，都在可以接受的范围里面。这辆车我开了很多次，然后也开了很久，我觉得这样子的抖动是在一个可以接受的范围里面。接下来这个车子的触屏主机也是一个我要称赞同时也要吐槽的地方。这个触屏主机的美观程度呢，跟这一个同级的对手相比呢，它可以在第一梯队啦，我觉得它的设计不会输给 Honda City， 然后是会比这个 Toyota Vios 美一点。但是这个触屏主机有一个优点跟两个缺点，一个优点就是它支援 Apple CarPlay， 你只需要把 cable 插在这里，然后连接你的 iPhone 就可以使用 Apple CarPlay 的功能。然后实际上在大太阳底下驾驶的话，这个荧幕的亮度是还 OK 的，倒影会有，但是不明显，清晰度还 OK。 然后要讲到它的缺点，就是第一点，这个荧幕呢不是贴合式的荧幕，所以使用起来的观感并没有这样好。这个差别就好像你是用那个普通的 iPad 跟 iPad Pro 一样，它不是那个贴合荧幕，所以我觉得倒影就可能是因为它不是贴合荧幕的关系。然后第二点就是哦，这辆车支援 Apple CarPlay， 可是没有 Android Auto， 所以如果今天买这辆车的车主是 Android 的 user 怎么办？你是要人家换 iPhone 还是什么？这样子的设定我觉得是比较少见的啦，因为 normally 我们可以知道的就是，如果这个主机是支援 Apple CarPlay， 通常都会有 Android Auto， 可是这辆就真的是只有 Apple CarPlay 没有 Android Auto， 所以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个数位化的仪表也是一个让我比较欣赏的地方啦，我觉得现在真的是只有 Honda City 的这个 Meter 可以做的跟它一样有这样子的程度。它的这个右手边是传统的指针，左边是数位化的仪表，然后这个数位化的仪表可以显示的资讯真的是很多，像是这个油表跟 RPM 表，然后中间是显示这个先进安全配备，好像那个车道偏移警示跟那个前方撞击预警的这个一些图标。然后你按左的话，它可以切换到你的这个音乐的这个资讯。再按左的话，这个是水温表。其实现在很多车都没有水温表了，而 Almera 是通过这一个数位化仪表的形式来呈现这个水温表。旁边按的话，它是有这个车辆的故障码讯息，可是因为现在这个车辆没有故障码，所以还没有显示。然后再接下来就是 setting 这边可以做的这一个控制也非常的多，包含了这个 factory reset 就是原厂设置，然后语言，然后时间 maintenance 的资讯，车辆的设定，然后仪表的这个 customize， 你可以去客制化你的仪表，然后先进安全配备的开关也是在这边开关的。其实你可以看到 blind spot monitor， emergency braking， parking AIDS， timer alert， 然后这个 low temperature alert 全部都在这边。所以这一个数位化仪表的功能确实还蛮强大的。如果你是要关掉这个 AEB， 你要关掉这个车道偏移警示等等啊，它基本上都是在这边控制，它是没有实体按键给你控制的。我觉得这样子还不错，使用起来还蛮便利的，只是这个system会有一点点累。OK， 我该前面有讲到这一个车辆其实做了很多本土化的这个设定啊，好像冷气特别冷啊，这个啊那个，对不对？可是如果你来到后面的话，你就会觉得这个本土化的程度不够。第一点要吐槽的就是没有后座的冷气出风口。不过讲真的，我觉得这个后座冷气出风口其实还对马来西亚市场还蛮重要的。我觉得马来西亚市场的车应该都有这个功能，因为就像前面我刚有讲到，我开一度风我就觉得很冷，对不对？可是现在我坐在后面的话，这个一度风跟22度、23度的温度，其实在后面是没有什么感受的。如果后面要感受到冷气的话，我要把风量开大，后面才可以 enjoy 到这个 aircon。可是如果我前面开大 aircon 的话，我就会冷。所以你是不是觉得这样子设定下有后座的冷气出风口是很重要的？ OK， 接下来还有一点我觉得不够人性化的地方，就是这个 USB 插槽只有一个。因为除非你是单身人士，不然的话你在家人或者在朋友出门的话，他们可能都会抢这个 USB 插槽来充电，这个也是我觉得一个可以改进的地方啦。然后接下来呢，这个 front passenger side 的后面有一个口袋，我的 laptop 就可以插这边，我就不怕这个 laptop 滑来滑去。可是 driver side 后面没有，
我觉得其实这个东西嘛，两边都可以设置的，就是这样。这个是我觉得这个奥梅拉在后座比较不完美的地方。所以在后座的空间表现上面，大家从画面上可以看到的、啊、就是我的身高是181，如果我稍微坐斜一点的话，我的头就不会敲到车顶，然后可是我的大腿就基本上是完全没有支撑的。可是如果我坐直的话，我就会被这一个顶到头。这个空间表现我是觉得可能真的是 Almera 的致命伤之一啦。确实他跟这一个他主要的对手 CD 相比的话，他没有什么竞争力，但是我觉得这个空间表现应该会比 Vios 好。可是问题是 Vios 也要换代了，所以在 Vios 换代之后，这辆车的空间表现还会有竞争力吗？我们就交给市场来给我们这个答案吧。不过我要称赞的是啊，这个车顶采用的是这个浅色的设计，所以你坐在后面的话压迫感不会太重，虽然讲你的头可能实际上已经碰到车顶了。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车尾，Tome 的 GT Win， 这个是他们讲是 GT Win 啊，不是我讲的啊，这个是要另外加钱的。 OK， 它的尾箱有这个电磁阀，按一下就可以打开啊。这个空间表现呢，其实我个人是满意的。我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一点我心得啦。很多的车子啊，他们在发布的时候会讲哦，我们的 Boot 有500多 liter， 很大，可以载到个行李。可是有多少个 liter 跟这个空间是否平整，其实是两回事来的。我没有记错的话， Almera 好像他们的官方数据只有400多公升，可是你可以从画面中看到这个 Almera 的尾箱的平整性跟深度都很足够，所以其实你要载很大量的物品，很大体积的物品实际上是 OK 的。不要因为它的官方数据只有400多 liter， 你就觉得它的 boot 小。实际上你看它的 boot， 我们已经放了一个 bag， 可以让大家看到更清楚它的这个空间平整性等等。我觉得这样的空间平整性作为一辆家庭车来说、啊、是非常非常足够的。我相信如果你是 Almera 车主的话，你也会赞同我的讲法。 OK， Almera 车主在影片下面留言你们的 Almera 尾箱够不够用。 OK， 现在我们在试驾这辆车的情况下，我先讲我的感受啊。这辆车是一台改帅不改坏的车。我为什么这样讲，首先其实它的硬件方面就已经限制了你日后的改装升级空间。然后第二点就是这辆车真的很帅，你稍微加一下 body kit， 例如说这个 Tome 的 body kit 加下去之后它就很帅了，路上你就是整条街最亮的仔。 OK， 然后第三个原因就是这辆车是一台很轻快的 city car， 因为它的这个小排气涡轮引擎可以在2000多转就爆发出这个152 Nm 的峰值扭力。所以你看我现在这个在 highway 上面塞车，我就是驾到很愉快的，因为我稍微点一点点的油门，你看车子就去了，不像一些自然进气的车款，你要拉到一定的转速 ，OK， 那个车才会去。可是当你的车有速度的时候，你又要 brake 啊，那感觉很突兀。我不是很喜欢这种感觉，可是这个 Almera 就给我了这样子的感觉。我觉得这台车是一台非常非常适合在 CD 驾驶的车。然后其实我相信大部分人跟我一样，每天其实就是开车去上班，然后回家，然后可能有时候去买一点东西，走的都是大慢路或者是这种比较没有速度那么快的路啦，不算是 highway。所以其实，动力够用就好。这台车还有一个很大的优点，就是它确实是省油。如果不算我们拍摄的话，这个车我驾了2天都是在这种大慢路或者是这种不是太快的路驾驶，最高时速是80，可能平常只有30-40。我这样子驾的话，它的油耗是 14.2 km/L， 非常非常的省油，最起码比我的 iRace 省太多啊。这个我觉得应该是大家都很在意的事情啊，省油，楼市区驾驶很灵活的表现。完全就是一台很舒适的家庭车，很舒适的 city car。 可是呢，如果讲你今天是真的是要去改装这辆车的话，因为这个小排气涡轮引擎本身就有点限制了，然后加上它是 CVT 变速箱， CVT 变速箱可以承受的扭力是有一定的限制，所以基本上就算是泰国都好，都没有太多的改装案例，所以我相信你要改快是很难的。所以买了这台车，如果你真的是要改外观的话，没有问题，它外观改了真的很帅。可是你让它快的话，它真的是快不到哪里去，就是一台很普通的。如果要以自然进气引擎来对比的话，它应该就是一台很普通的 1.5 自然进气引擎。可是它的这一个加速表现会比上一代的 Almera 好很多。虽然讲它的马力大概是只有98 HP 100 PS， 然后152 Nm 这样，但是它的加速表现一定会比上一代的 Almera 好。然后至于跟其他的同级对手相比嘛，我相信我就不用讲太多。大家去这一个
YouTube search 一下的话，有一些 YouTuber 已经做了这辆车的跟其他的这个比较大排气量自然进行引擎的车款0到100的加速测试，其实这辆车占不了太多的优势，所以你当它是一台很舒服的家庭车来驾就好了。然后在这辆车的动态表现方面，这个 steering 真的很轻，真的很适合在市区驾，很灵活，加上这个很灵敏的油门，你在市区穿梭自如是很方便的。可是你现在看我的 steering 啊，从这个 angle 看我的 steering， 我这样子蛇形的话，你会感觉到这个 steering 的响应速度其实没有很快，就算我的速度已经骑到80过后，它还是非常的轻，辅助力道非常的大，它没有那一个相对的边紧，然后损失了很多路感，所以它的操控表现没有到很出色，同样的还是比上一代的 Almera 好，或者可能比 Vios 好一点点。这台车还有一个重点是我最近才发现的，就是它应该是三辆日系 V segment 里面底盘最低的那一个，中型最低。因为我前几天刚刚加这个 Vios 跟 CD 嘛，然后再看一下这辆车，哇，它的底盘真的是低，然后当然可能会造成你上下车的一点点困扰，但是比较低的底盘在你开车有时跑开速的时候，你可能会有一些错觉，就是它的 handling 是很不错的。 OK 啦，还是那句话啦，比普通的 Almera 好。我觉得它对比上一代的 Almera， 它的底盘表现进步最少有个7-8%，真的很多。可是这台车的这个 powertrain 我觉得有一个问题，就是哦，我不懂我这个麦有没有收到，我深踩油门我放油的时候，从 engine room 那边有传来一个飞机的口哨声，我不知道是这辆车的问题嘞，还是 Almera 都有这个通病。所以如果你是在看这个影片的 Almera 车主，欢迎你在影片下方留言跟我们分享你的车有没有这个问题。 OK， 接下来继续再讲这辆车的这个动态表现。我必须讲啦，这台车你也可能你真的是要跑到一个百七百八它是没有问题的，不过我们不建议跑快车。可是它，因为它毕竟它的排气量只有 1.0 公升，所以它的动力储备是有一点点的辛苦。不过呢，如果讲你是真的你要这一个动力表现的话，其实这辆车是有提供一个 Sport Mode 的模式，它的 Sport Mode 的按键就在排挡杆上面，你按下去之后它就会进 Sport 模式，然后这个 Meter 就会亮起一个青色的 Sport， 这个时候油门其实会比较激进一点，然后 Engine 的运作你也可以明显感觉到很不一样。至于这个加速表现怎样，等下我到了一个比较空的地方我会为大家测试。OK， 现在我们到了比较空旷的路面，没有这样踩车，我们来试一下这个 Power Mode。 OK， 启动 Power Mode。 OK， 其实 Power Mode 没有感受到太大的不同，是真的没有太大的不同。你可以感觉到油门确实激进了一点啊，那个油门的这个 response 真的激进了一点，而实际上对于车辆的再加速没有太大的不同。 OK， 我觉得基本上肯定这个 sport mode， 这个 sport 模式可能对于油门的反馈是有帮助，但是可能帮助一个 10%到20% 左右罢了，其实帮助不大， but better than nothing， 好过没有。 OK 啦，还是那句话，这台车你还是顺顺开就好，顺顺开。如果 driving experience 顺顺开的话，我会给到它80分的高分，还蛮不错的。如果在同级车里面讲，在这个试驾的这个结尾，我大概跟大家分享一下这辆车的跟其他同级对手的差别。我必须讲老实话，这个真的是老实话，你看我摸着我的良心，我讲老实话，在这个级距里面呢，最均衡的车款其实是 CD， 这个真的是毋庸置疑的。它有空间，动力不错，然后它的操控也不错。 Almera 可能就是介于 CD 跟 Vios 之间的那一个选择，它都沾边，它舒适性有，它的操控还 OK， 然后动力也还 OK， 但是就是比较没有什么特殊的点。 Vios 可能它有一个很特殊的舒适性，然后它有一个很特殊的隔音表现。 Vios 的隔音到现在都还是 V segment 里面最好那个，我个人觉得啦。然后Almera 可能就是在中间这一个区域徘徊，也不是讲它差，其实这个表现是不错的，但是就是看你是要选择哪一个方面。如果讲你今天真的很想去 try 一下 turbo engine 的话， Almera 可能是你的选择啦。好啦，以上就是我们这个简短的试驾影片，因为之前我们也做过试驾了，整体的感想跟上一次差不多，主要的差异还是上一次我们在试驾 Almera 的时候还没有新的 CD， 然后这一次有了，我们就做一个简单的对比，希望这一个简单的对比可以帮助到大家啦。
来，以上就是我对这个奥梅拉的这个真实的心得啦。原厂借我这辆车，其实只是为了让大家看一看这个 Tomei 的 Body Kit， 之后的内容是我自己添加的，也是我很想跟大家分享的一些细节。奥梅拉没有错，它在马路上的能见度可能没有 CD 跟 Vios 那么高，可是我不能否认啊，其实这辆车还是蛮好的，而且重点是它的颜值真的是很帅，我真的超喜欢它的外观设计。可是如果今天的话，会让我对于这辆车却步的不是价格，而是这个空间表现。这辆车整体的驾驶感受跟这一个舒适性，我都觉得是可以接受的范围，就是这个空间我觉得差了一点点，尤其是跟 CD 相比， CD 的空间表现真的是目前同级车里面最好的。这个不管你愿不愿意，都是我们必须去接受的东西。当然如果讲今天你是一个年轻人，你对于颜值很在意，然后你想要享受一下 Turbo Engine 的魅力的话，那么这辆车应该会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在这边呢，其实我有一点点建议给 Nissan 啊，就是这辆车其实还是有这个一定的潜力可以去发挥的。怎么去发挥这辆车的潜力呢？就要看原厂去怎么选择了。这辆车我很诚心的讲，如果满分是五分的话，我会给到它 3.5 分，这个分数应该算蛮高了了。如果是讲可以改良一点点那个我觉得应该改良的缺点的话，我相信你应该也会喜欢这辆车。而且值得一提的是，这款车在美国或者是中美洲、南美洲叫做 Versa， 它在那边是同级车的销售冠军，每年可以卖50,000多台，是不是很惊讶？不过那边采用的是 1.6 公升的自然进气引擎啦，跟马来西亚不一样。可是这个 1.0 的涡轮增压引擎，我其实也没有太大的意见，我觉得表现是 OK 的。只是如果讲它可以采用这个欧洲的 1.0 缸内直喷涡轮增压引擎 117HP 的那一个的话，这辆车应该会飞。不过加了个引擎下去就不可能卖这个价钱了啦。 Turbo 会不会让你选择它呢？在影片下方留言给我们知道。好啦，以上就是我们这一个 Nissan Almera 两年过后的心得感想，你有什么看法你也可以在影片的下方留言给我们知道。我再重复一次，这辆车我觉得是不错的，你有什么看法呢？留言吧，我们下一次节目见，拜拜。